有朋友会问说，那平常我可以常喝柠檬水啊、膨大海啊，或咳嗽神饮这些的东西来保养喉咙吗？但其实饮料的话呢，不外乎都会有一些咖啡因啊、糖啊，或者是一些酸类的东西。在感冒期间常喝的话，会造成我们症状会缓解的再更慢一些。观众朋友大家好，我是张智慧医师，目前在振兴医院耳鼻喉科工作。今天想要跟大家聊一下有关其实我们一年四季都可能会遇到的感冒。其实我们感冒的症状呢，不外乎就是跟上呼吸道的一些病毒感染有关。但是呢，流感比较特别的是，它是被流行性感冒病毒感染造成的。所以症状上来说呢，像感冒就是咳嗽啊、流鼻水或头痛。但流感的症状比较特别的是会有发烧啊、全身倦怠或者是一些酸痛。所以流感的症状会比一般的感冒来得严重。有一个感冒的迷思，觉得感冒传染给别人，自己就会好的比较快。但其实呢，这个跟我们的感冒的潜伏期有关系。刚开始的症状没有那么明显，但是呢，后期症状比较明显的时候，其他周遭的朋友跟家人才会比较注意。快要好的时候呢，周遭的朋友、家人开始有症状，但其实这个是跟感冒病毒的潜伏期跟发挥作用的感染期有关系。运动增加免疫力，其实这个迷思是对的，但是呢，我们不是在急性您在感冒有不舒服的时候呢要做运动的，是要在平常运动，维持您良好的一些生活作息，增强免疫力。感冒急性期还硬去做运动的时候呢，反而会让肌肉酸痛啊，或是发烧，或者是全身倦怠的症状会更加明显。急性期的时候，建议还是多休息，多补充水分，充足的睡眠会是比较好的建议。感冒的一些治疗方式不外乎就是一些症状的治疗。所谓的抗生素呢，就是针对我们细菌感染造成的。但是我们一般的病毒啊，或者是流感，其实是被病毒感染造成的一些症状，所以其实不需要用到抗生素。同样的感冒或者是流感，因为每个人的免疫系统啊、免疫力或者是生活作息不一样，所以症状也会多多少少的不一样。很多朋友会说，刚开始是从鼻塞、流鼻水开始，后期变得是喉咙痛、有咳嗽、有痰，所以他们就很担心，然后又跑到门诊来。其实呢，我们所谓的感冒就是有上呼吸道的一些症状，所以像是鼻塞啊、流鼻水、喉咙痛、咳嗽、有痰、声音沙哑，这些都是有可能会发生的，不用太担心，只要有一些症状治疗的药物规律的服用就可以了。我们所谓的上呼吸道就是包括我们的鼻腔、咽喉部，甚至到喉咙的部分。所以呢，其实感冒就是有一些鼻子啊、喉咙的症状，比如说咳嗽的时候呢，肠胃道的一些胃酸逆流会变得更严重，造成我们喉咙异物感啊、有痰、咳嗽的状况会更加的严重。所以呢，我们所谓的饮食相关，像是太重口味啊、油炸的、太甜的，尽量还是少吃比较好。感冒的症状都好了，为什么我声音还是沙哑，喉咙还是有一些异物感？大家要了解一下，每天讲话使用的声带就在我们的喉结、喉头部这个地方。感冒的时候有长期的一些咳嗽啊，这样子清喉咙，或者是有一些胃酸逆流的话，就会造成我们声带有可能会受伤或者是长茧。所以有朋友会问说，那平常我可以常喝柠檬水啊、膨大海啊，或咳嗽神饮这些的东西来保养喉咙吗？但其实对我们喉咙最好的饮料是温开水。饮料的话呢，不外乎都会有一些咖啡因啊、糖啊，或者是一些酸类的东西，在感冒期间常喝的话，会造成我们咽喉部或声带的一些负担更重，症状会缓解的再更慢一些。所以其实感冒无论是小孩或大人，其实都会遇到，所以大家先不要太害怕。但是呢，要有一个正确的观念，像是感冒的症状大概在1周到10天左右有缓解的话，就不需要太担心。有在服用一些症状性的药物，但症状持续还甚至变更严重的话，建议还是要跟医师讨论一下。家人啊或周遭的朋友。聊到喜欢我们的影片，请按喜欢、订阅并开启小铃铛哦。